由广州大剧院、法国波尔多歌剧院和法国蓝太阳剧团联合制作的莫扎特经典歌剧《彷徨》将于7月6日至7日登陆广州大剧院，此次为该作首度来华，全国仅此一站。融化人心的动听旋律，充满魅力的丰满角色，柔杂的戏剧与心理学元素，极简的可重构舞台空间。《彷徨》首演于1787年10月29日的布拉格城邦剧院，由莫扎特本人亲自指挥，他自己则把该剧收入喜歌剧的分类下，后人也通常将它归纳在莫扎特最成功的三部意大利喜歌剧行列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